亲爱的好朋友，继续做欣赏哦。掌声鼓励1811516，谢谢朋友都有收到，所有的好朋友掌声鼓励哦。8月15日一天，船要离开琉球港，只有船烟白茫茫，全无朋友来相送。满目有阮心沉重，看无爱人啊伊一人，变心因着纯情梦，带着寂寞啊来出航。生活海面行春花，海水泼来冷甲我，为着前途来打拼，心爱应该了解我。多情风浪怎袂停？心事一定又一定，阮斗打拼的人生，将来才有好前程。船若入港2、3天，又搁赶紧要出港。阮的爱人若无来送，叫阮怎样来出航？抓船的人免怨叹，心情着爱放轻松。等船中日琉球港，约束心爱一起。